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个冰箱。这个冰箱的故障现象就是内漏。内漏的第一步，我们先打压进去，测出来是内漏之后呢，我们要进行给它开背。怎么开背呢？开背的话很简单的，就是比如说这个是塑料的后背，后背的话就拿一个刀，然后呢在这里给它划一个口子，然后呢在这边划一个口子，然后在这边划一个口子，划了之后再把这个皮给它撬开，撬开之后就进行挖牙挖，是吧？然后呢再找到漏点之后，我们再进行补漏，再打压测试，如果不漏了就恢复管道，再清理一下这个系统。内漏的话，一般这个压缩机可能会进入水分，到时候我们再把这个水分清理一下，要么更换冷冻油，要么就是把这个水分给它清理掉，就说加热啊，或者是哪一种方式都可以，就是把水分清掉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后背给它起开，这个我已经打开了，然后呢找这个漏点，怎么去找呢？这个跟那个寻找那个墓穴一样的，是有方法的啊。一般就是跟着这个毛细管，然后呢，它跟那个微气管一般都是那个地方漏，它交叉的那个地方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漏点，我已经找到了，看到没有？我们首先从这个地方开始寻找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这个地方这个毛细管看到没有？这根是毛细管，这根也是毛细管，跟这个微气管它相交的地方，就说包住这里也会经常漏的，就会氧化。铜跟铝在一起的话，它会氧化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冒泡了，看到没有？不断的冒泡。那说明就是这个地方漏，这个地方漏的话，我们把它补好之后再打压，再恢复，这个冰箱就会修好。现在我们就把这个地方给它补焊一下。这样就接好了，接好了之后过10分钟、15分钟左右，给它打压。如果不漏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抽真空加氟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